现在教大家怎么把这个机器装回去。那先把这个按键归位，然后把上盖慢慢放到底座。首先这个一个有两根硅胶管，然后这里一个口穿出来，两根气管从那个孔洞上钻出来，还有两一根橙色的，一根黑色的气管，也要从旁边的孔洞穿出来。线束下面有个洞，穿过去，还有。还有一个两个线头，还有两根细的线头，对啊，这两根蓝色的线呢，蓝色的细线呢啊，装的时候不是很好装，这里啊，你要把，这是一个触控开关的接线，你要把这里按住，你要把这里往下按的时候，同时插进去，OK， 现在基本上 OK 了，要把按键扒出来，对 ，OK， 合拢，把螺丝上上去啊，线理顺，这个线束，选到这个旋钮里面，这个是螺丝卡扣的。可以旋进去，好，再螺丝，上上去呢，然后再把橡胶脚垫装上去，再把底盖装上去，这个工作就结束了。OK， 然后呢，把这个气管把它装回去，装好之后把气管接上去，整个过程就结束了啊。记住这个气缸这里的橙色在左边的啊，黑色的气管在右边，OK， 结束。